罗丽英的果园里，厨余是唯一的肥料。它那个酸味够酸，所以那些天牛都不敢接近。我自从到了厨余之后，病虫害很少。病虫害少了，可是柠檬树上的果实也稀稀落落。我这个是有机的，没有什么特别照顾。不是不知道让果实变大、产量变多的方法。罗丽英说，钙、磷、钾再加尿素就有效果。可是当初为家人而种，要吃得健康的初衷就变质了。从老师退休下来的罗丽英，坚持务农，心思要单纯。客家人不就这样吗？你看美容出多少博士、老师，好多。就是勤耕耘读啊。种出的柠檬没有过多的数量可以成箱卖，吃又吃不完，怎么不浪费保存下来？从来就难不倒客家妈妈。皮另外皮卖，汁另外卖，所以皮就做柠檬干，汁就柠檬汁。我晓得用穷欠黑米的。要懂得利用，勤俭是美德。我会晓得用菌看黑米的柠檬切丝加盐去除皮的涩味，撒上无添加糖精的梅粉，曝晒5天过后就成了柠檬干。好像现在的人都没有吃过食物的原味，那就希望说我可以至少做出一种零食，让我女儿她也可以很安心、很放心的去吃它，不用去考虑说这个里面成分到底放了哪些东西。自己会觉得放心的天然果干受到不少人喜爱。儿子建议罗丽英结合竹田乡其他农民的水果一起推广，还有香蕉、芭乐、芒果跟凤梨，全部都是屏东县产的。能为自己家乡的农产品尽心力，罗丽英说她做得很快乐，也希望这种快乐的能量从台湾南端竹田客家庄向外扩散。我会晓得用菌腔黑米的，我会晓得用菌腔黑米的。谢谢宗仪老师。